各位，欢迎来到点新闻，我是陈嘉玲，在香港与您一起点视晨经。本期节目的主要内容有：2021年中央经济工作会议要求适度超前开展基础设施投资，将会如何影响行业发展？另外，金融机构外汇存款准备金率年内第二次上调，人民币汇率未来走势如何？稍后也将带给您解读。节目开始，首先来关心基础设施建设作为拉动中国经济发展的重要手段，地位始终相当重要。2021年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明确提出，要适度超前开展基础设施投资。12月11号，国家发改委召开工作会议时也强调，要扎实推进“十四五”规划102项重大工程项目的建设，发挥政府投资引导作用，鼓励和引导民间资本参与交通、物流、生态环境、社会事业等补短板项目的建设。相关话题，我们邀请到苏宁金融研究院宏观经济研究中心副主任陶晶为大家点评分析。陶先您好。主持人好。首先请教您，我们看到相关部门多次以适度超前来作为对基建投资的要求，如何理解这个适度超前？它将怎么影响2022年的基建投资呢？首先，基建在2021年增速下跌明显，没能起到托底经济的作用。明年稳增长的必要性还是比较大的，尤其是需要在上半年及时做好政策的准备，给下半年可能面临的风险留下一个更具韧性的实体经济复苏的基础。基建投资也需要发挥以往那样的托底经济的作用。其次，2021年的财政是一个超收慢支的这样一个节奏，使得今年底明年初这阶段的财政资金投入规模是比较大的。在财政资金的支持下，基建的适度超前也具有比较大的可行性。因此，在适当超前开展基建投资的政策要求下，2022年初的基建预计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增长增速的回升。不过鉴于政府性基金啊、城投债、非标融资等传统的基建资金来源受到政策的持续的这个压制，而专项债投向基建的这个规模和资金使用效率也有待进一步的提升，未来基建的增长还是存在一个天花板。是的，那么大家还会关注的呢，就是鼓励开展基建投资的钱从哪里来，又会投向哪些领域呢？同时会为哪些细分领域带来促进作用？受限于房住不炒政策基调下房地产调控力度的升级，政府隐性债务压力下城投平台举债融资的受限， PPP 新政下规范项目运作，还有资管新规后非标净融资的这个下降，这些背景下呢，自筹资金的其他资金来源加快的收紧。在这种情况下呢，就是托底基建的重担就落到了专项债项目中的这个专项债基金以及其他的配套资金上，基建的资金来源对于专项债的依赖性越来越大。同时呢，专项债资金作为重大项目资本金的比例还有充分的利用空间，预计还能够在未来撬动更多的社会融资来支持基建的进一步的扩张。未来专项债重点支持可能的方向是京津冀的协同发展、黄河流域的高质量发展、长三角一体化发展等重大的战略。同时呢，会向两信一重、公共卫生项目等领域去倾斜。在禁止发行土地储备、限制棚改债、专项债发行的这个情况下，未来的专项债的这个投向基建和新基建的这个比例将得到大幅的提升。目前新基建规模扩张的速度是比较快的，市场容量也正在进一步的这个扩大。另外呢，新能源等绿色低碳领域的基础设施建设的必要性也在明年明显增加，也为明年的基建领域提供了较大的利用的空间。在传统基建领域，很多城市的旧城改造、城市更新等新型城市化建设也有较大的空间。另外交通基础设施的建设、收费公路、冷链等物流的物流领域，这些传统的领域也都将获得较大的这个投资的规模。
好的，其实通过鼓励基建投资拉动经济发展并不是新鲜事了，尤其是在1998年亚洲金融危机和2008年国际金融危机时期，中国都曾经通过实施大规模超前基础设施建设实现经济高增长。那么国家这次再出台政策鼓励基建投资，您认为和此前有什么相同与不同？现在基建投资在经济发展中的作用是怎样的呢？总体上看，基建对宏观经济的影响已经由前期的以往的拉动的作用逐步转化为托底的作用。总体上看，基建对宏观经济的影响在减小，原因是首先传统基建它的存量积累已经到了一定的程度，继续扩张的空间在减小，在资本积累的这过程中，资本边际报酬率在降低，投资需求总体是在减少的。同时新基建尽管收益前景是更好的，但是与传统的基建相比，它的规模还是很小，不能起到及时有效的对冲宏观经济下行压力的这样一种效应。其次呢，当前发展模式和经济结构与以往是明显不同的，政策在进行大规模基建投资刺激的主观的意愿也在持续的减弱，政策拖而不举的意味是更加明显的。另外呢，地方政府受到隐性债务化解的压力，专项债穿透式的这个监管以及终身问责制度的这些影响，他们的投资意愿总体也是在减弱的。因此总体上看，基建不管是从它的内生的收益的需求，还是政策的主观的推动，还是说我们在地方政府的这个投资意愿等等方面，它的总体的影响都会比以往的这个效果要明显的打折扣。但是短期呢，基建会对在季度这个时间维度上会对宏观经济起到一个比较好的托底的这个作用，毕竟它会对基建相关产业链产生更多的良性的连锁反应。好的，感谢苏宁金融研究院宏观经济研究中心副主任陶金先生为我们带来的点评分析。接下来我们关注到上周三12月15号，金融机构外汇存款准备金率年内第二次上调是正式落地，外汇存款准备金率从7%提高到9%，上调幅度是2个百分点。相关话题今天邀请到瑞银资管资产配置基金经理罗迪进行点评分析。罗先生您好。我们看到这是央行年内第二次提高外汇存款准备金率，您认为这一政策的意图是什么？那么自去年下半年以来全球疫情之下呢，欧美发达经济体的财政刺激政策带来了比较强的商品需求，而同时全球供应链受疫情的影响也无法正常运转，那此时境内相对完善的供应链则让中国成为了满足全球商品需求的最有力的保证。那么在这个背景下，中国的出口去年以来持续强于预期，至今仍然运行在历史高位，外贸的走强产生了大量的来自外贸商的外汇结汇需求，成为人民币走强的主要基本面因素。同时呢，境外资本对中国资产的持续的看好也增加了人民币的升值压力。人民币在去年下半年的一个大幅走强之后呢，市场逐渐强化了对人民币持续走强的预期。那么在经历了年初的一小波震荡之后，到今年的4、5月份啊，美元走弱，出口继续超预期的一个合力之下，人民币再次出现了反弹。央行5月底就上调了外汇存款准备金率2个百分点，之后呢，人民币出现了一定程度的一个回调。然而进入10月以来再次走强，同期呢，央行外汇占款也环比上升，反映了一个外汇结汇的一个增加。而美元指数此时呢，却在美联储加息预期下大幅上涨，与人民币的走势形成了一个鲜明的对比。那央行此次提高银行外汇存款准备金率，是继全国的外汇市场自律机制11月的第8次工作会议首次提出，偏离程度与纠偏力量要成正比之后，
进一步的一个释放的加强汇率预期管理的一个信号。那么央行不希望市场对人民币产生一个过强的单边走势的预期，进而加大了偏离经济基本面的一个汇率超调的一个风险。自去年底以来，央行一直在通过各种渠道释放汇率风险中性的一个理念，希望呢企业能够从风险管理的角度，而不是投机交易的角度来管理外汇风险。同时央行也希望金融机构能够帮助企业树立汇率风险中性的理念，专注于为中小企业提供汇率避险服务，降低避险成本。是的，政策落地实施当日，人民币对美元中间价是6.3716元，较前一交易日是轻微的贬值。但在政策公布到落地实施的过程当中呢，人民币对美元汇率曾经在短线下跌之后出现回升，原因是什么？那么央行在12月9日公布了该决定之后的两天，市场的主要关注点仍然是在10日闭幕的一个中央经济工作会议。那么在这个会议上呢，宣布了政策基调重回稳增长，对中国的金融资产以及货币都有所支撑。但是未来影响汇率的因素是多方面的，短期来看市场的波动都是多空博弈的一个结果。央行对于存款准备金的一个上调呢，释放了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明确的一个监管信号。那么与其相关市场主体也会根据这个政策的精神来调整相应的一个交易策略。那中长期来看，人民币的走势主要是反映中美宏观基本面的一个相对变化以及相对应的金融市场的一个观点的变化。是，那么今年以来人民币对美元汇率持续走强，这一趋势对中国的经济发展有怎样的影响呢？央行又是为什么要坚决引导人民币汇率保持平稳呢？那对于实体经济来说，汇率的影响主要是两个方面。对于进口来说，较强的一个货币呢，意味着较强的购买力，因此走强的人民币对于进口的部分是有利的。但是对于出口来说，人民币越强势会带来出口商汇兑的损失以及出口竞争力的下降。那么叠加今年高企的一个上游的原材料的价格，对于大部分的下游制造业企业，特别是中小企业，人民币走强呢，进一步的削弱了他们的一个盈利能力，进而可能影响就业。那么这个情况就并不利于达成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提出的一个保就业、保民生、保市场主体的这么一个目标。那虽然当前出口还处于强势，但是考虑到未来外需可能发生的一个变化呢，央行采取了一个具有前瞻性的一个措施，借此呢希望引导市场的预期平滑可能由于外汇带来的一个宏观层面的一个扰动。是的，那么从操作层面来讲，央行除了提高外汇存款准备金率以外，还可能通过哪些方式来引导汇率的走势以及预期呢？那么人民币汇率当前遵循的是一个有管理的浮动，在人民币中间价的基础之上，日间波动在正负2%以内。那这个框架是人民币汇率最基本的一个锚。那长期来讲，央行希望实现的一个目标是保持人民币汇率的一个弹性，让它能够发展宏观经济自动稳定器的一个功能，实现一个内部均衡和外部均衡的一个平衡，同时呢能够保持人民币汇率在合理均衡的水平上能够基本的稳定。那为了达成这个目标，央行一直在探索进一步改革完善汇率市场化的一个形成的机制。那央行作为一个国家的金融市场的一个监管者呢，它有很多的手段去对市场进行引导它除了有海量的一个外汇储备以外，央行还可以通过发行货币或者是改变交易规则和管理制度的一个办法来引导和规范市场行为。那么近年来使用过的中间价逆周期的调节因子比如说这个跨境融资宏观审慎调节参数远期受惠风险准备金利率以及这个外汇存款准备金率等，都是曾经使用过的我们看到过的这个政策工具箱中的一个可选项。那么还有更多当然，那么选择什么样的一个工具，最终都是为了实现人民币汇率在合理均衡水平上的一个基本稳定来服务的。好的，最后想请您预测一下明年人民币汇率走势将会如何？展望未来，发达经济体呢逐步开启了与新冠病毒的共存模式，而对商品的需求也将逐步的，至少是部分的，被对线下服务业的一个需求所取代。
那同时呢，主要经济体的财政刺激政策的影响在未来都是逐渐的消退的，所以对于消费品的一个需求也将因此而放缓。所以综合来讲，我国外贸出口在未来一段时间是面临一定的下行压力的，也因此呢，人民币所面临的一个升值压力会有所缓解。那同时，中美的一个货币政策在明年至少是上半年会出现明显的背离。美联储提高了缩紧购债的一个速度，也抬升了未来加息的预期，流动性肯定是逐渐收紧的。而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把稳增长放在了第一位，稳健的货币政策要保持流动性合理充裕，那么流动性大概率是偏向宽松的，所以货币政策的这种相对差异也会对人民币对美元产生一定的下行压力。好的，感谢瑞银资管资产配置基金经理罗迪先生为我们带来的点评分析。以上就是本期点视晨经的全部内容，记得在 YouTube 搜索点新闻或是下载点新闻 APP 我们按赞。我是陈嘉玲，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投资顺利，我们下周再会。